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超级预告片。本周超级预告片推荐大家去电影院观看的是11月4日上映的爱情片《一句顶一万句》。推荐理由：茅盾文学奖获得者刘震云的代表作改编的电影，刘震云女儿李安学生刘雨霖的第一部长篇电影。该片在釜山电影节被誉为一顶绿帽子下的史诗，这是一部极为贴近生活的影片。影片改编自著名作家刘震云的《一句顶一万句》，原著中洋洋洒洒几十万字，描述了中国式的孤独感和友情观，被称作中国版的百年孤独。文中涉及庞大的关系网，只一个人物就串联了近百名人物，若直接搬到银幕上来，恐怕这个关系是说不清楚的。所以电影中只截取了小说中的两个主要人物，生活在河南延津的一对姐弟牛爱香和牛爱国。姐姐牛爱香因为和男方说得着要结婚，而弟弟牛爱国却因为和老婆说不着要离婚。牛爱国怀疑老婆劈腿，于是开始跟踪，掌握老婆出轨证据后，拿起刀子，左思右想又放下刀子，开始借刀杀人。我不想杀人，是被逼的。一句顶一万句是刘震云的心血之作，获奖之后曾有许多知名导演想要把它拍成电影，但是他们的利益点都没能够打动刘震云。直到刘震云的女儿刘雨霖给他打了一通电话，刘雨霖觉得全书情节纵横交织，错综复杂，必须舍弃大部分内容，因此他只选取了其中的两个人物，想专心把这姐弟俩的故事讲好。这个利益点打动了刘震云。再者，在刘震云创作这部小说的初期，刘雨霖就跟着父亲四处采风。小说出版后，刘雨霖又反复读了许多遍，不仅对小说内容熟知于心，而且一直有把这部小说搬上大银幕的想法。其实他在写这本小说的时候，我已经开始跟他一起参与创作了，所以我很了解这本小说，也对这个小说有感情，所以就特别想把它拍成电影。在演员阵容上，导演刘雨霖拉来了范伟、毛孩、刘蓓、李沁、郁恩泰等实力派演员，并且带领剧组提前一个月到河南延津体验生活。李沁饰演棉纺厂的一名职工，尽管他在电影中操作纺织机的戏份很少，他还是经常进入棉纺厂练习操作纺织机。饰演男主角牛爱国的毛孩，提前半年就找来了修鞋装备练习修鞋。一向出演都市女郎的刘蓓，饰演打火烧的牛爱香，也专门去学了打火烧。刘雨霖表示，他只是想花笨功夫拍出那些普通人无处诉说的被忽略的情感，把焦点聚集在普通人的故事与情感上面，牵引观众的情绪，让人沉浸进去，要让观众认为这是一部看不见导演、编剧、表演、摄影机和任何主创人物身影的作品。当观众看到这部影片时，会忘掉自己，时刻和片中的牛爱国、小百惠、牛爱香在一起，感受到他们内心的战场，从他们身上找到自己的影子。这部影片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有关出轨的故事，更多的是透过戏剧的发展来窥探人性，探讨迷宫一般的婚姻关系。一个人的孤独不叫孤独，一个人找另一个人，一句话找另一句话，才是真正的孤独。其实在生活中，我们也在找这样的一个说得着的人，就像影片中牛爱国与妻子因为说得着而结婚一样，他心里想的啥不用说我都知道，我心里想的啥他也都知道，我们说得着。时光荏苒，当七年之痒过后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他们发现说不着了，和一个人说不着后就去找另一个人，总有一个和你说得着的人。这些事情细想之下，其实与我们息息相关，都发生在我们身边，发生在你我左右，发生在婚姻内外。你要是想杀我，就把我杀了。当晚风送走夏日，留给我漫漫长夜是什么？请给我刺骨般寒冷。